孙悟空就这么吃的。哇，风好大！哇，提不起来。你看我们来的这个村啊，名字也很好玩啊，叫做桂林乡巫山村。桂林呢不是广西的那个桂林，巫山呢也不是四川的那个巫山。这种是都熟了。哎，为什么有的红有的黄啊？黄它熟透了就会红的。熟透了是红的。这个甜。这个会甜啊？我就这样采一个啊！哇，这个甜。这个，还是很甜的，口水都流下来，而且也不硬，桃香也很足。它这种桃子也不是那种脆桃，也不是那种软桃，它是介于之间的，介于那个中间的。黄桃就这点。你刚才用这个绵密来形容，我觉得挺好的。是零售的，零售要卖到10块钱一斤。不高的地方种这个黄桃，做这个农业多了不容易。是，你像以前有个矛盾。你要找高海拔的地方种水果会更甜，但是呢，高海拔的地方往往运输就很不方便。这个村啊，我们刚才一路开进来，真的是叫山路18弯啊，基本上就路就不能交会车的那种村道，应该叫乡道。所以它原先可能果实采摘之后啊，运输出去还是比较困难的。所以呢，这次他们南平工业园这个搞了这个无人机的这个运输，应该会大大提高它的这个物流的这个效率。所以啊，这种小山村，你说要搞一个这种富农的产业，现在也多了很多高科技的手段啊，时代在发展啊。江浙沪跟我们福建就是第2天就到。它在北京的大概第3天早上到，那河北的也是这样，太原的也是这样。你看，在我身后这个，我把手打开，大家比划一下，看它的大小就能看得出来了。这个直径应该达到了4.2米左右，整个的载重呢有400斤，是由南平工业区旗下的这个智行无人机公司研发的。现在呢，广泛应用在我们闽北山区啊，解决农作物下山难的问题。这个应该是碳纤维啊。基本上都是碳纤维，基本上都是碳纤维。没电之后，这个是电池仓，对吧？对。然后这个8角形呢，就是可以装8组电池，对，跟那个未来汽车一样的，它可以充换电。对。哦，远处的无人机，重载无人机呢，看到了吗？承载着新鲜的桂林巫山黄桃。将从载着这个水果过来喽，降落至我们右侧的演示区域。精准落地的安心里，哇，风好大！中间落地带来的可不只是新鲜的黄桃，第一批送来。来，我身后这2篮子水果就是刚刚从天而降的水果哈，我们来试一下到底重不重啊？因为他刚才说它的载重应该会达到150公斤嘛。哇，这个提不起来，这个很扎实，应该这1篮子可能有大几十斤，我觉得。这2篮子东西要是从山上挑下来，可能要花1个多小时。那现在这边我算过去，应该10分钟左右，10来分钟就能从果园到这个高速的这个服务区啊，货车就可以等在这里，就直接可以拉走，所以效率高非常多。刚才呢，就是这位
兄弟啊，用手上的这个遥控，把这个巨大的无人机从远处操纵过来的啊。是，啊对。那要考证吗？要。你这个现在是有专门的职业资格证。对。哦，那你这个也算是新职业啊？对，是不是？可能人才缺口未来会很大。对。所以你们是在园区统一培训的吗？对，园区统一培训。哦，园区也有做这个职业培训这一块的。有。哦，那等于说这是自主研发的，包括这个系统哈，可能都是整个都是配套的。是。所以你们现在主要是帮农民做一些运输会更多一点哈。是，比如说毛竹那些橘子。水果类都有，香蕉啦。农民只需要在果园那边把这些果实堆放清楚，放那个篮子里，放篮子里，对，飞机就飞过去，然后现场有个人对接一下，对，你看这个皮肤晒得多黑啊，跟我是2个色号，也很辛苦，也很辛苦。所以说啊，科技造福人类，在我们这个无人机应用场景里面啊，有了非常具象的表达。